大家好，我是玛利亚。那今天呢，我想拍一个就是给养狗新手爸妈的一个guide 吧，还有一个就是所谓的清单吧，就是一些必须要买的一些东西。因为我现在在美国，那美国就是自从疫情开始，其实有很多公司啊，大家都已经开始 work from home，就在家里上班。那他们其实完全都没有什么 social interaction 啊，也不用上班啊什么的，基本上都在家里。那所以开始有很多的美国人，也包括我呢，大家呢都想要开始就是养小宠物。那比如说小狗，因为狗其实比较就是粘人嘛，那其实很适合也在家里养，经常待在家里的人。那我就是大概养 Nori 已经1年多了，大家分享一下一些我觉得需要买的，就是如果你准备要。不管你是准备想要买狗啊，或者说你已经买了狗，然后准备迎接你的狗狗回家，那我希望这个视频呢也对你有所帮助。那我就给大家一点，就是可能一些小的 introduction 吧。那我的小狗它叫 Nori，然后它是8月3号，2020年出生的。我们已经养它就是1年多了嘛，从3个月开始。就开始养，他现在已经1岁半了，是一个约克夏小男生，非常喜欢人，跟小狗也玩得挺好的吧，但是我感觉他可能更喜欢就是小孩子，就一看到小孩子就非常的开心，就是非常的疯狂。接下来想要分享的一些就是必备的一些 items，可能只就是 apply 给小狗。然后，如果你们可能有一些大狗的话呢，那我也不太清楚。但是我也是根据我个人经验，我也不是什么 expert 啊或者什么。那希望接下来就是我的这些 items 都会有帮助吧。好，那呢，我给大家大概分为了就是5个大的 category，然后呢，第一个就是 environment，就是整个的环境，然后第二呢就是食物类的，第三呢就是比如说清洁类的，就是保持清洁啊，不管是房间呐，还是就是狗狗的本身，然后第四就是可能外出旅行，比如说 walk 它。遛它类似，然后最后一点就是可能关于一些玩具，玩具类型的。第一个 category 就是 environment 嘛，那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当你抱小狗回家的时候呢，其实很重要，就是因为 Nori 是特别小，它当时我抱回来才1.46磅吧，就非常小，就是一个手掌的一个这个 size。那他们当时就是说。刚一抱回来的时候，不要一下子让狗狗就是全部把你家都 explore 一遍，因为这样子它可能会很紧张。其实狗狗跟人一样，就是当你那么小，一直跟着你妈妈，就是环境很熟悉，突然间一下子什么都没有了，然后你还来到一个这么大的一个环境，你要想它才1磅多，那其实它真的是。很害怕，那所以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你要先有一个 play pen。那我现在没有那个 play pen 给大家看，我就是买的，就是在 PetSmart 买的一个很大的一个，play pen 吧。不过 Amazon 也可以看，找到，所以你们自己可以找一下。那这个 play pen 呢，就是里面呢，你要就是你当它当你围起来的时候，它会有一种安全感。他可能会觉得说，哦，就是一个小小的地方啊，他可以慢慢自己的 explore。那在这个 play plan 里面呢，我会建议你摆就是一个 dog crate。那 dog crate 呢，其实就是一个可能正方形或长方形的一样类似，但是它会有一个小门这样子。然后呢，就是我呢。也就是说，其实另外一个我会建议买的就是，当然就是一个很舒适的一个窝。那 Nori 就是。当时他来的时候，我有给他一个小 donut 的一个窝。然后当时 breeder 他其实也特别 nice，给了我一个他的窝，就是他以前睡过的，所以有他可能他妈妈的味道啊，他以前其他就是他的妹妹呀、或者其他狗狗的窝，会让他很熟悉。那我就把他那个小窝就是摆到那个 crate 里面，这样子呢，就是会让他感觉到非常的。
安全感啊，舒适感。那另外一件呢，就是说你一定要有这样子的两个碗，一个是 football，一个是 water bowl。那你就是要确保它的就是有吃的呀，有水在那个 play pan 里面，这样子呢，它也会感觉到非常舒服。一开始我是买的塑料，然后我发现这个碗特别好，因为我现在就是给 Nori 都是喂鲜食，然后我一开始都会把它的食物冻起来。那当我要就是化冻解冻它的时候呢，我直接就可以把它摆到微波炉里面，因为这个完全是 microwave safe 的。那还有一点呢，那当然就是它的 pee pad 啦。我觉得 Nori 当初我抱回来它的时候，其实它已经完全就是train 好了。就是当时我摆了两大张，就是那种 pee pad，因为我还很担心它会一直尿错，然后没想到它就是一直都会跑去那里尿，感觉那个 breeder 真的非常的负责任，帮就是把它真的 train 好了。就是 Nori 它现在pee pad，我这个还是在 Amazon 买的。然后就是，刚刚来的小狗狗的话，你在 play pan 里面一定要摆好，这样子可以慢慢让它熟悉，就是这个尿片的味道啊。这样子拿走那个 play pan 的时候呢，它会开始，只要它一见到这个 pee pad，它就会，就是随时就会在这个上面尿。所以现在 Nori 其实就是，只要我把这个 pee pad 摆在哪里，它基本上都会在上面尿。然后呢，这个就是他以前小时候的一个小玩具，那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属于就是在，就是给他制造一个很舒适的环境必备的一个东西。那这个其实也是就是 breeder 给我们的，那其实上面可能会有他的一些味道啊，它妈妈的味道啊，那所以我觉得你可以摆一两样小的玩具在里面，有时候如果它无聊的时候呢，你也可以摆在那个 play pan 里面，这样子它也不会无聊，但是同时呢，它又可以闻到很熟悉的味道。那还有一件就是一个 safety gate，那 Nori 因为就是一个很小的狗嘛，然后我家其实是两层楼，那我们有楼梯，那他们说呢，小狗其实是不建议他们经常爬楼梯的，因为其实会对他们的关节特别不好，尤其他们的后腿，因为他们很小嘛，每次他们要上楼梯，他会用到很多他的后腿的力度，等他以后老的时候呢，他的关节就会特别的疼，所以我买了一个就是这个 safety gate，这样子我就 block 住了我2楼接1楼的那个，就是那个楼梯口吧，这样子呢也可以让它避免让它经常走楼梯。如果它真的想要下楼啊，我们要下楼啊，肯定就是抱着它，就是尽量，减少它，不管是下楼梯啊，或者是上楼梯的机会。最后一样东西呢，就是楼梯。那其实我知道很多人其实是不让他们的狗狗上床啊，或上沙发，但是我们家其实还给 Nori 挺大的，就是这种自由度吧。其实我们还挺喜欢它上沙发，可以陪着我们看电视啊，然后它也可以随时上我们的床啊，这样子就是可以跟我们一起睡觉。但是这个完全是 up to 你，而且这个我觉得只 apply to 小狗吧，因为 Nori 真的是很小，然后你也可以看到我家的床其实也是有一定的高度，其实它根本是不能跳上去啊，根本爬不上去，所以我们就会有一个小楼梯。我家里其实有两个楼梯，一个是这种斜形的，然后另外一种就是这种台阶型的。这个台阶型其实我是在韩国买，还特意就是给那种小狗买的，所以我觉得还挺好，而且我觉得它的颜值也非常的高。好，那我们现在来到第二个 category。第二个 category 呢，就是关于 food，就是呢食物。当你迎接你的小狗回家呢，我觉得其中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你要跟你的 breeder 沟通好，就是问他说，小狗当时在 breeder 家的时候吃的是什么牌子的狗粮，你要购买一模一样的 brand，我会建议。那这其实也是 breeder 当时给我的一个建议，他呢有建议我买他的牌子，但当时他也给了我一些少量，大概可以让他吃一周的一个这个狗粮。那原因是因为刚来，就是小狗刚来到一个新家的时候，其实它是非常紧张的，就像我刚才说的一样，它非常紧张，会不适应，所以它经常可能会拉肚子。你一定要准备好它就是之前吃过的那种
狗粮，不管如果你没有办法的话，那起码你一定要买那种 puppy 的那种狗粮。市场上他们有就是 adult 啊，或者有 puppy 的。那 adult 当然它就是给大一点的狗狗，也就是说 Nori 现在这样子。但是小狗呢，他们有专门吃别的狗粮，小狗的。就是狗粮，它的营养应该是更加的丰富，因为它们正在就是长身体呀，很多东西都需要补。大了后的狗呢，它们其实没有像小狗那么 active，它的 calories 或者 energy 其实都不需要那么高，所以就是你一定要分清，就是说，要买就是 puppy 狗粮啊，还是 adult 的狗粮。在 food 里面的第二个东西呢，小的一些零食。那我这里面呢，在我的这个 snack containers 里面呢，我就会有这些小的 cheese 啊，小小的这些小零食。你想要 train 它的时候啊，想让它遵守你的一些指示的话，比如说 sit 啊 down 的话呢，那你可以奖励它一些小小的零食。另外一种零食我会推荐就是这种磨牙棒。小狗呢，其实它经常会就是咬东西，因为它们在磨牙，它们在换牙，所以它们会经常就是咬东西。所以如果你看到它在咬，使劲的在咬玩具啊，比如说在咬你的家具啊，咬你的拖鞋啊，其实这些都是特别正常，是因为它在磨牙。换牙期间，其实它们的牙是非常的疼，所以就是你要准备一些这种小型磨牙棒给它们，可以这样子呢，可以让它们就是缓解它换牙的那种疼痛。那我们来到我们的第三个 category，就是 cleaning 了。那我觉得保持小狗的一个清洁是非常重要的。那其实 Nori 它是一个小型犬，其实它并没有很大的体味。我觉得基本上小型犬都是，比如说约克夏啊、Maltese 啊、马尔济斯、马尔泰、Maltipoo，其实它们都是没有很大体味的。但是我觉得保持一个清洁的状态、干净的状态还是挺重要的。两个呢，一个是擦眼睛的，然后一个是擦耳朵的。那这两个其实我基本每天我只要有时间，我都会给 Nori 擦。它其实里面就是一个薄薄的一片，我现在这有2片，它其实它就是薄薄的一片，然后你就是里面它很多的水分，你就要挤一点点进它的眼睛，然后慢慢擦，有那些泪痕啊或眼屎。然后另外这个一模一样，也是擦耳朵的，也是薄薄的一片。然后你就一片，其实就可以已经擦好它两个耳朵了。另外一样呢，就是除了那些是脸部清洁呢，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 body wipes。那这个其实也是哪里都可以买到，这个也是一个比较大一点的，就是湿纸巾吧，其实。然后你就是 basically 你打开，然后你就把它的脸部啊，你可以把它的身体啊，整个擦一遍，就是因为狗狗洗澡其实不用那么经常洗，大约可能，2到3周才洗一次吧。如果你觉得它平时出去玩啊，或是突然间你觉得有一点点怪的味道，其实你随时都可以拿这个 body wipes 去擦。擦完之后呢，我一般都会用这个 brush。那我其实当初还买了挺多 brush 给那里的，大的这个 brush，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很细很细的这种。比较细的这种，然后因为 Nori 它是约克夏，它的毛非常非常的细和软，所以其实当时我觉得，如果你们就是大狗的话，如果它们的毛非常长啊，比较没那么细的话呢，其实我建议就是你可以买这款，但是如果你是就是在考虑约克夏的话，像这种小狗啊，然后再加上它们的毛，就是真的比我们头发还要细的那种，就特别像丝绸丝缎的那种，那我非常建议就是买这种比较细一点的这种，这样子它梳的话比较就是每一条感觉都能梳到。非常重要，你也要坚持做的就是给它们刷牙。那我这个也是在就是随便你在 Amazon 也可以买到。那我买的其实是这种型，就是365度感觉都能刷到的那种。然后他们外面市场也有卖那种，可能直接套在手上直接刷。
刷的那种，那个我从来没有买过，但是我觉得我还挺喜欢这个牙刷，然后这个牙膏也是非常喜欢，因为 Nori 非常喜欢，感觉我每次刷牙的话它也不会很抗拒，因为它每次我只要挤出这个，它就会非常的兴奋，它以为就是有一个小吃吃这样子。可以买一把这种比较锋利一点的小剪刀。其实 Nori 一般 grooming 我都是带他出去，因为我们也没有那个时间，加上就是 Nori 也比较抗拒嘛，比如我们给他剪就是指甲呀，就是拔耳毛啊这些，其实他也是比较机动型的那种，有用的一个小剪刀，比如有时候就是他突然间你觉得他腿毛旁边多长出了一些毛啊，或者他眼睛那里的毛的那里的话，这个区域的话，我觉得你也要有一把比较尖利一点的剪刀，因为本身狗狗已经有点害怕你去碰它的脸啊或者某一个部位，那如果你这个剪刀比较快一点的话，可以解决它这个痛苦。好，接下来呢，这就是我两个最爱的 shampoo 还有 conditioners， 我觉得这两个真的是超级香，这两个呢真的就是我其实也是无意中在网上查到的这个牌子，我真的特别喜欢，超级香。它上面写的是 jasmine 还有 vanilla 的一个这个混合的味道，但是我感觉我没有太闻出来这个味道，但是真的特别香。那最后一样呢，在 cleaning 的 category 就是 clean remover 吧。那其实当这个 basically 就是当狗狗尿错或者它大便错误的话，你就会喷在这个地板上面，你不可以就是喷一下然后去擦掉，你要至少喷完之后隔15分钟才能擦掉。你可能会觉得说，哦，你已经闻不到味道，但其实狗狗的鼻子比我们灵敏很多。接下来的第四个 category 呢，就是出外旅游或者 travel 吧。那我有几样东西也想跟大家分享 ，harness 还有。他们小 harness， 还有这个 of course 这个 leash， 那这个当然是必备的。遛它 walk 它的时候呢，一定要有一个把它拴好。那所以当你要找到一个适合的它的尺码，当时呢 ，Nori 刚到家的时候，就像我说，它才一磅多一点，就是非常的 ，you know 小，其实非常难找到一个就是适合它的一个 size。 我当时真的是找遍了所有的网站，终于在 PetSmart 找到了一款就是适合它的一个小红色的一个小背心。大了呢，我就可以开始买一些比较大一点点的一些这些 harness。 那所以就是如果等你狗狗就是打完所有的针啊，可以终于可以下地 walk 的时候呢，我觉得你一定要准备好这两样东西。那接下来呢，我想分享的就是这个 travel bag。 那我特别喜欢这个，因为我觉得就是颜值超级高的一个 travel bag， 方便的就是那个 size 啊什么的都符合就是飞机的要求。那其实我就是一个小小的 bag，就是 Nori 已经可以把它装下了。然后这里呢还有很多这种放可能它的小零食啊，然后可能一些水杯啊或者一些任何的小东西都可以放在里面。当你把小狗放里面的时候呢，它的小头其实是可以从这里面穿出来的。还有一个 bag， 那个其实是我觉得是最实用的一个 bag。 那个 bag 呢其实就是斜背包，我现在并没有在身上，也简单，就是我也是在 Amazon 买到的。然后呢其实你就把小狗放在里面，然后你随时带它出去都可以，你的 breeder 或者医生都会跟你说，你不要随便就是小狗其实还没有 ready 就是下地，因为地面有很多的细菌啊或什么，它当它还没有打完针的时候，其实它是不可以下地的。护手其实对小狗还挺重要的，它所以我觉得就是当你买一个那种小包，随时只要你出去的时候就可以带着它，其实也可以让它就是多看看外面的世界啊，多听听啊，多闻闻，也是对它的就是小时候的一个这种 social 培养非常有帮助的。还有还会要推荐的呢就是一个 car seat。 那其实这个我觉得就是完全 depends on 你吧。我当时觉得有一段时间 Nori 还挺喜欢的，但是感觉过了一段时间呢他又没有那么喜欢，感觉每次都希望我可以抱着他，或者他想睡在我的 lap 上面。但是我也会比较推荐，因为其实小狗是就像就是我们小时候一样，也会晕车也会吐，如果你有一个小就是这种 car seat 的话，可以稳住它，不要让它一直在车上走来走去，其实也可以防止它晕车的一个状况。
我们到最后的一个 category 了，也就是这种 fun time play 的这些 toys， 就是这种磨牙的这种很硬的这种就是toy。因为就像我刚才说的，他们小狗一直都是要在磨牙嘛，他们的牙非常的痛，所以我觉得你要有一个够坚硬的一个玩具吧，让它就是可以咬，使劲的咬，这样子它也不用就是说咬你其他的 furniture 啊，不用咬你的拖鞋呀，咬其他你不想它咬的东西。另外，这个小玩具呢，是我之前新买的，和它就是 interact 的一个游戏。为什么呢？因为狗狗很喜欢拔河，那其实这个也非常帮助它换牙。很多的狗它们都会面对就是可能双排牙的，就是一个这个问题吧。然后当时其实我觉得我还挺幸运的，就是 Nori 根本没有双排牙，基本上就是它该换的时候全部都换好了。我觉得其中一个问题就是，当时我也没有给他很多的磨牙棒吧，但是我觉得我跟他玩这个就是拔河还挺多的，然后导致他就是真的换牙都特别准时，和就这种长型的玩具还是挺重要的。好，那这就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所有的这些必备的 items。我觉得听上去也是挺多东西要买的，但是我希望这个视频呢，你会觉得有帮助，因为就是刚开始养狗的话，你肯定也会非常的紧张啊，很 anxious 啊，不知道该买些什么。那我希望这支影片呢，也可以让你缓解一下，不要那么焦虑，因为狗狗它们真的很可爱，我们只要就是尽量可以满足。足他们多陪陪他们，其实我觉得就是非常好了。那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或者说你觉得还有其他也需要，就是必须要买的话或准备的话，就是迎接你的新狗狗，也欢迎在下面留言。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